说要立刻跟美国进行一个协议的谈判。那么问题来了啊，伊朗这是到底干啥啊？感谢武大郎啊，是咋的？你说武大郎你刷的啊，就是伊朗这是要干啥？学宋江兄弟吗？啊，宋江兄弟叫什么？叫那个叫什么？这个就是这个缴纳投名状，还是说有别的打算？那美国能不能同意啊？这是第二个事儿。第三个事儿，家人们，美军最高的将领今天干到约旦了，放话准备访问约旦之后要去叙利亚访问。结果兄弟们，这个话呀还没撂地上呢，4架无人机叮当456就干出来了，差点斩首美军的最高将领。随后美军参联会主席小布朗啊直接宣布了，说如果伊朗动手了，那么美军就会对伊朗发起毁灭打击。这是布朗说的，不是别人说的。难道伊朗的认怂无效果，美军真的要下场了吗？而且老铁们，据说美军现在1/3的海军力量不是海上力量，是海军力量，也不是海上陆战队，也不是精英，是美军1/3的力量直接都在中东呢。海军力量直接都在中东。那么另外还有啊，就俄乌的消息，家人们啊，乌克兰和也门胡塞武装学会了啊，这哥们老会玩了，从地里面直接挖出来新型弹道导弹了啊，喷上油漆就能直接使用。哎，射程高达多少呢？话说是1000公里，随时人家说我能干莫斯科。然后普京警告说，你别嘚瑟了，战争有可能在美国本土爆发呢，都别给我吵吵了。那么问题来了啊，面对如此之警告，美国会不会动手？或者说美国会不会收手啊？这是中东。家人们，今天亚太也有事儿，什么事儿呢？前2天记不记得咱讲过？昨天咱讲了最强80后的事儿，对不对？韩国的事儿，那个80后的事儿，包括新型的那个2个无人机，是不是啊？而且能带弹出来，再包括他家的整个火箭弹新升级的，那里外能炸韩国得有3个拐弯带螺旋，记不记得这事儿啊？我告诉你为啥把那个80后大哥给刺激急眼了，因为韩国跟美国最近在那边演习呢。最近说38线附近80后那边已经干过去10万人了，而且都摩拳擦掌做好准备，非常之严肃啊。今天最强80后突然也宣布了，说朝鲜宣布个更炸裂消息，昨天那都不算事儿了，我看完这消息我都炸了。知道咋回事不？朝鲜13艘潜艇已经完成登记注册，并且已经全部进入到战斗部署了。吓人不？蒙圈不，家人们？13艘潜艇就这么不声不语的直接登陆注册了，而且就1天不到的时间，就在我们看来啊，直接进入到战斗的状态了。敢信吗？韩国那边疯了，直接蒙圈说妈呀，我太紧张了。可是问题是兄弟们啊，这些潜艇只是普通潜艇，它并不是核动力的潜艇，对吧？和小本的呀，和小韩的呀，啊，说这对他们来说有没有那么大的威力？是不是啊？今天咱一个个来讲啊。今天这个消息主打一个炸裂，家人们，1天之间2个战场，2架美国战斗机叮当456被干落了，哎，而且是击落的。而且兄弟们，这你以为这是夸张的吗？这不是夸张的。最夸张的是什么？老铁们，你们知道吗？美国第一人，也就是美军参联会的主席小布朗，他不是前2天去中东了吗？刚开始吧，这哥们先去的卡塔尔，对吧？寻思撮合一下巴以和谈。结果呢，家人们，以色列这么一捣乱，那谈个屁了，叮当456干家啥？今天老铁们，你知道以色列干了个什么事儿吗？无理由无差别轰炸了约旦和西岸，干死了好多人，就专挑学校，专挑那个救济处炸。哎，理由就是我不舒服，我就炸你。你说这还谈啥呀？眼看着和谈失败了，家人们啊，咱心说了，你就赶紧回美国得了呗。结果兄弟们，老登政府没有想到，我也没有想到，这哥们干啥去了？这哥们心里不爽，这哥们说了，你真拿我灯泡不当亮啊？你真拿我豆包不当干粮啊？说我心想说了，我来了，我干一个布林肯没干爽的事儿，我回去我五五全吆五喝六的，我有面子呀！你这让我打脸呐！哎，说完之后，兄弟们，这哥们干啥去了？转头干到约旦去了。哎，就在昨天，他跟约旦说完，准备往开罗去的时候，兄弟们，好家伙，行踪暴露了，行踪一下暴露，不知道怎么暴露的。然后伊拉克反美武装这边呢是突然袭击的，4架无人机奔着他下他那个宾馆直接干过去的。
啊，4架无人机直接就锁定他那个宾馆，非常精准啊，你哪屋都知道，直接干过去了。当时这哥们儿已经都蒙圈了，挠挠瞧叫往外跑啊。而比他更紧张的是谁呀？妈呀，约旦都吓死了，兄弟们，约旦当时都吓冒泡了，知道吧？约旦一瞅，哎呦我的天老爷呀，无人机呀，这是啊，哎呦我的妈呀，我拦不了啊，这要干啥呀？要在我们家我的地盘刺杀美国的参联会的主席呀！当时约旦王吓得魂儿都跟着无人机飞了，家人们。于是咋的了呢？约旦这边直接起飞了2架战斗机，并且打开所有的防空系统。最终老铁们，真是9牛2虎之力，有惊无险，直接把伊拉克反美武装发射这无人机嘎巴就给拦下了那么说到这儿，老铁可能就问了，是不是说这次美军这个战斗机在叙利亚被干，然后呢，美军这个参联会小主席那个布朗还差点没让人弄死，这美国他能忍吗？他还忍着呢。你再不出手，那你过2天真让反美武装慢慢给他收拾死了，给他磨死了。要按常理来说，家人们按常理来说，美军就是直接出动战斗机和轰炸机去报复，我们都能理解，正常啊，美军就这个德行啊，对吧？但是兄弟们，你猜咋的了？就这次，美军还没来得及发火呢，伊朗直接就抢先讲话了，说什么？说美军战斗机被击落，跟我们伊朗，包括伊朗系的武装压根儿没关系，你美国人可别查，你要不要查这是不是你们那个防空系统误伤的，是不是？至于你美国那什么参联会什么主席小布朗差点被无人机给炸死，这事儿我可不清楚我不知道不过应该是误会的。我的个妈，这伊朗一句话，美国人直接冷静了，顺着伊朗的台阶直接借坡下驴了，就不打算报复了。反而是美国这个参联会主席小布朗，这哥们是真怒了，家人们，来中东这一趟太丢人了。你们就想兄弟们，那布林肯说到底他是个官他是个文官对吧？以色列这帮人不给面子就算了，是不是但是小布朗是谁呀？人家叫美军参联会主席那是什么个牌面是美国军队的第一人权力嘎嘎以嘎斯大呀。结果家人们受到的关注包括待遇还不敌那个布林肯呢。那么说到这就算了，这次他也算是低调的访问了。可是呢，以色列也好，埃及也好，卡塔尔也好，这几个哥们儿都没给面这几个哥们儿不给面就算了，这伊拉克的反美武装还有叙利亚这边，你什么意思呀？你当着美军参联会主席的面，你叮当456干美军的战斗机完事还差点把自己个儿给炸死对吧？最后就一个解释误会，你让美军这边就不报复了。这样的事儿，你别说他是美军最高级别的将领了，咱就说是个普通人，他也忍不了，对不对，兄弟们？所以说这次从无人机暗杀当中死里逃生之后，美军参联会主席布朗直接公开宣布说，伊朗，我告诉你，我急眼了。你跟你那个什么那个民主党那帮人，你装无辜我不管你跟我装无辜，老子不受。我今天我就警告你说如果你伊朗，今天我就定了这事儿，如果你伊朗你要发起军事行动，我不管你跟谁，你跟我们美军基地包括你跟我爹以色列我直接让部署在你家周围的叮当456的这10几艘的军舰，2艘航母以及2艘攻击型的核潜艇，我直接干你，我直接开火。说到这儿，老铁可能就问了吧，是不是说这个美国政府都没打算追究，现在美军参联会主席小布朗说这话他能算数吗？你们可真别说，昨天我已经讲得非常明白了，现在美国已经是发现伊朗从头到尾他都是个好演员太能演了，一边让小弟干他爹，包括美军基地，一边呢老铁们他自己出来道歉，就这么的毫无压力的去消耗大老美，包括老美他爹以色列。但是现在美国人已经醒悟了呀，对不对？而且这边老铁们还要派3艘航母，但是那2艘不来所以呢就把这个任务给杜鲁门航母打击群了，直接说杜鲁门现在干到中东，对伊朗展开3艘航母的绞杀阵势。所以这次美国虽然伊朗给了台阶他就下了，但实际上老铁们美国在等，你知道吗？美国可能不是不想干爆伊朗
之所以这个台阶下得这么快，兄弟们，说白了，美国人在干什么？他在拖延时间，他在等一个机会，这个机会就得等这个杜鲁门号航母就位了，然后再考虑要不要跟伊朗撕破这张脸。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军参联会主席布朗公开宣布，伊朗只要动手就要对伊朗发起毁灭性行动。老铁们，那真不是开玩笑的。然后说到这儿，我估计有人就要讲话了，是不是啊？说美国人他现在是真的要打吗？下不下场啊？闹心巴拉的呢？他有这个胆没？是不是啊？会不会这次威胁还有杜鲁门号航母啊要杀进中东，就是为了对伊朗发起个恐吓呀？然后五五旋旋呼呼哈嘿，就让伊朗被迫屈服啊？怎么说呢，家人们啊？我知道网上呢很多人在分析，说美军就是这么想的啊，而且已经搞成功了。要不然伊朗不能天天认怂，对吧？要说想到这一层吧，其实已经很厉害了。但是呢，只想到这一层，肤浅了，真的有点浅显了。为什么呢？现在美国人家人们啊，虽然已经看破伊朗这个计谋了，但是家人们，你可要知道，现在看破为时已晚呐。早就已经晚了，因为他早就上套了。现在就是一个不可解的阳谋，你没有办法，只能是往中东这边大规模增兵，对吧？至于要不要干伊朗，就目前这个情况来看，伊朗这个认怂拖时间这个招数啊，马上也就不好使了。我说实话，拖也快拖到位了。说白了，就是美国人马上要忍不住出手了。要么就是什么呢？要不就是以色列直接下场，知道吧？以色列直接就下，不，美国就下场直接帮以色列了。要么就是美军直接从侧面对伊朗发起打击，然后让以军正面跟谁呢？跟哈马斯，包括黎巴嫩真主党直接叮当456。但是兄弟们，不管这两种情况发生哪一种，美军下场都是100%的。现在就是在看时机。有人说你笃定吗？家人们，我告诉你，如果美国想演戏，不会把杜鲁门号再次干到中东，不会把美国1/3的海军全都干到中东。现在美国孤注一掷了，家人们，很明显一点，兄弟们 ，ladies and gentlemen，对不对？20年呐，亚洲地区哪有一天没有美国航母的存在呀？没有美国军舰的存在。现在宁可让意大利带头的航母领着什么小德的、小鹰的那几个破军舰来咱这儿，明知道小飞猴的五五旋旋15和6干不过咱们，连呢都呢不住咱们，他为什么这么干呢？他被逼无奈了，知不知道？要问理由是啥，老铁们，你就看啊，咱们直接展开说一说，行不行？说一下这次美军战斗机在叙利亚被干的这个事儿整个过程。现在大家看到新闻报道，基本上就是一个标题，对不对？还有就是美军战斗机被击落那个图片，但是谁击落的、怎么干的都不清楚，是不是？我跟你们说啊，这很正常。现在这个具体消息，美国网络全都给你封死了，全都封锁了。为啥呢？说白了，丢人呐，干得太惨了。就因为这次美军战斗机被干的这个情况实在太惨烈了，一旦公布出来，兄弟们，不只是美国人的战斗机名声要臭，更要导致美军在中东的布局直接被干烂，最后导致中东大战开始，美军被迫下场。而且这个时候杜鲁门号还没到呢。还有兄弟们、家人们，你们想想 ，MQ9 死神无人机在中东被干了8次了，现在朝鲜那边已经出来这个型号了，对不对？你的战斗机被干，你无人机尚且不谈，战斗机跟无人机不是一个档次的呀。那战斗机被人干爆了、干落了，而且残骸你还没拿着，我就问你，这事儿影响大不大？你怎么往外卖武器呀？有人说了，你是不是搁那吓唬人呢？老铁们，这个消息啊，昨天晚上我从这个别的就是找啊，一顿找，从美国找到中东，最后终于是在哪儿呢？意大利不是伊拉克那边找着了，查了这个事儿的基本经过，大概是这样的。什么事儿呢？你们去当故事听，因为现在呢你们也没看到新闻，是不是？前天呢，伊拉克民兵先是炸了伊拉克境内的那个美军基地，这是大家都知道，然后又对以色列全境叮当456一顿干啊，这个无人机袭击嘛，一顿干。27号，家人们，也就是前天的时候，美军就意识到了，说伊朗忽悠他，对不对？所以美军呢就赶紧一边警告伊朗你不能动手啊，另一边呢直接宣布把杜鲁门号航母给干到伊朗家门口。然后结果第二天就是28号，就是昨天了嘛，好家伙了，这美国时间呢正是大半夜的时间，就美国时间大半夜呢，突然之间内塔尼亚胡一个电话干到
美国五角大楼说坏菜了，说怎么个事呢？说摩萨德情报机构突然之间接到了一个信息，说伊朗这次要动手了，哎，要主动动手了，说炸了你刚派到叙利亚境内那个代表团要干啊，马上要干。这五角大楼一听这消息，当时懵了啊，愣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代表团，家人们，咱说白了，他只是美军参联会主席布朗的先遣队，在叙利亚访问，就是为了要替这个布朗下一步访问叙利亚做一个铺垫啊，然后劝说叙利亚你不要出手，而做一个准备。结果以色列这边突然之间就告诉他说，伊朗打算要亲自出手炸了这个代表团呢。家人们，说明什么事儿啊？说明大事不妙，说明伊朗已经是准备先下手为强，而且已经把目光放在美军最高级别将领身上了。要我是伊朗，我也这么干。但是兄弟们，还出现一个事儿，知道不？还说明一个事儿，说明什么？现在美军也好，以色列也好，任何一个地方也好，你想在中东大摇大摆，或者派什么先遣部队、特种部队、什么情报组织，你想大摇大摆不被任何人发现的进入到叙利亚、进入到伊朗、进入到也门、进入到黎巴嫩，你是不可能的了，对不对？咱不说谁帮的忙，但是这个事儿从此以后不可能了。所以说美国五角大楼立刻召开了一个紧急会议，说赶紧警告伊朗啊，他要动手就炸他。结果你们猜发生什么情况了？这边美国警报发出去了，另外一边啊，8月28号伊朗通讯社直接公布了最新的消息。什么事儿呢？哈梅内伊亲自喊话，要给伊核谈判开绿灯。这个消息不是我搁这扯淡呢，你们不信的话可以现在直接去搜一下，这一下就给美国人整不会了。你说他答应吗？伊朗人家说跟美国合作之后小弟不听他的话了，所以他美军和以色列该被炸还是被炸。但如果美国人直接拒绝呢 OK 了，那就是激化局势了，那就是美国拒绝和谈了。所以说伊朗这次出手的攻击目标带上美国，那就是非常合理的事儿了。你们想是不是这个事儿，对吧？所以了解完这个，咱接着讲啊。这个美国五角大楼当时就蒙圈了，最后还是奥斯汀直接拍了个巴，什么概念？说去边拉去吧，他伊朗跟我俩玩阴的，他能玩过我吗？咱不用跟他客气了，直接对伊朗在叙利亚的部队下手，要对伊朗在叙利亚的部队下手，要来什么呢？来一个先下手为强，把他们全给干了，暗杀掉，事儿做得干净点，人说就行了。要说真能这么悄无声息把伊朗派出去那个暗杀美国代表团那个特工全给弄死，这事儿啊就能这么解决了，还真能这么解决。但问题什么呢？问题是这是在叙利亚的地盘上，兄弟们，那个地方想把事儿办得那么干净，怎么可能呢？什么意思啊？就是美国五角大楼和以色列的特工联合行动，直接潜入叙利亚的代尔佐尔省叫莫森市搞暗杀，结果这些特工刚杀进伊朗在当地的军事据点之后，好家伙了，陷阱。美国和以色列这次干出去了20来个特工啊，啥也没干成，当场就被干死了一半，另外一半直接被俘了。那你们以为这事儿到这结束了吗？错了，家人们，这个事儿到这儿才刚刚开始。按说这次美以特工落入到圈套，损失惨重，正常情况之下，美国人他应该想想为啥自己的情报泄露了，为啥伊朗会有准备，对不对？但是呢，由于这次美国人太大意了啊，太意外了，太生气了，再加上自己的特工都被逮了，他的第一反应是什么呢？居然是直接撕破脸，要光明正大的把伊朗这个军事据点叮当456给干了，然后把这边特工都给俘虏了，然后把这个就整个他们啊全都给物理消灭了。你们没听错，主打一个杀人灭口啊。而以色列呢，他一听说美国准备出动这个战斗机直接去干，直接轰炸，你别提了，那嘴都咧后脑勺去了，老开心了，直接双手双脚赞成。尤其是小胡子，听完这个笑的嘴都合不拢了。然后最刺激最诡异的事，兄弟们今天来了啊，听清楚，最刺激的事儿，在决定杀人灭口之后，家人们，驻叙利亚的美军真是开干了，说时迟那时快，直接从基地起飞了2架战斗机，分别是 A10 攻击机，还有一架是 F16战斗机。
与此同时呢，美军还专门要求以色列说，你也给我出来俩，给我护航。说白了就是留一个后路，万一事儿搞大了，还能把黑锅干到以色列的脑袋上。可以说这个安排，兄弟们，那尽显美国这次非常认真的在坑人呐。可是就是这么周密的计划，在实行的时候，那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感谢丰源啊，离谱到家了。怎么个事儿呢？美军的 F-16包括这个 A10攻击机直接刚起飞，另一边驻扎在叙利亚的俄军发现了，我就说了，没有一个人能够在悄无声息的在谁的眼皮子底下在中东再嘚瑟，这个人就是老俄呀，这个人就是大毛啊，对不对？所以说像美国想干啥，在人眼皮底下清清楚楚，因为人家天上有卫星啊，因为人家有监察系统、电子系统都干过去了。所以说当时美国起飞2架战斗机的时候，另外一边家人们，俄罗斯二话没说，当时来劲儿了，直接分批呀，兄弟们，2批起飞的战斗机，一队去拦截戈兰高地附近找以色列战斗机的事儿，另一队直接抄近路杀向了叙利亚代尔祖尔省，干啥去了？就是要阻止美军的轰炸行动。那这些事儿刺激的部分，接下来就是诡异的部分了啊！俄军战斗机赶在了哪儿呢？赶在美军战斗机抵达在代尔祖尔省之前。老铁们，你猜猜，它是在美军战斗机出发之后再起飞的。新闻这么报的啊！但是俄罗斯的战斗机赶在了美军战斗机抵达代尔祖尔之前，就干到那个美军战斗机附近了。当时美军一看，透心凉，心飞扬啊，想说坏了，我的妈，他咋来了呢？这消息咋泄露的呢？而且俄军还来了，我这轰炸行动我还整不整了？结果家人们啊，俄军在美军的战斗机面前丢了几个热油弹，然后又来了2次贴边飞行之后走了，就直接走了。你们没听错啊，也没有什么警告啥的，就这样走了。这个美军整的当时不会了，迷糊了，想说妈呀，这干啥呢？俄罗斯是不是就只拖延一下时间呢？让伊朗那些特工跑路啊？如果跑了，我还炸还是不炸呢？对吧？最后美国五角大楼就寻思了，说去边拉去吧，管他跑没跑呢？战斗机都出动了，必须今天给老子干！于是老铁们，这美军的 F-16和 A10攻击机到了代尔祖尔省之后，对着伊朗这个军事据点叮当456一顿干。但是就在美军轰炸那炸的正爽的时候，突然之间出问题了，2架战斗机雷达滴滴滴滴滴滴一顿爆响啊，显示他们已经咋的着，被空导弹锁定了，一下就懵了。因为什么？兄弟们记不记得人说了，俄罗斯的战机已经走了，就这一下啊，这个眼看着俄罗斯战机走的那些战斗机的飞行员，美国飞行员懵了。当时美国五角大楼都慌了，想说坏了，赶紧跑啊！说你们现在那是在哪儿呢？在代尔祖尔省的市区呀，要在这儿被炸了，妈呀，那影响太大了。说完之后，这2架战斗机撒丫的跑路啊，直接收弹仓啊，这是非常苍忙，脚打后脑勺跑。但是呢，这 F-16战斗机跑得快，那 A10是个啥呀？家人们呐，太老了，跑不动啊，跑不快呀，就这么的。最后 A10攻击机啊，它是个攻击机，刚出市区范围，一个大电炮的一个大呲花，叮当456就给你干了，正面击中，兄弟们，好在飞行员机灵，我跟你说，提前跳伞逃生了。这事儿出来之后，你们知道最懵的是谁吗？有人说最懵的肯定是美国呀，错了，家人们，美国人不是最懵的，我告诉你，最蒙圈的是谁，兄弟们？最蒙圈的是俄罗斯啊！有人说啊，怎么都是俄罗斯的？我也懵了。说这次美军战斗机在叙利亚被击落之后，普大帝都纳闷了，一个电话就干过去了，干到那个叙利亚俄军总司令部了，说是你下令干的美国的战斗机吗？这驻叙利亚的俄军总司令当时也蒙圈了，你们没听说也蒙圈了，说我没有啊。我就是过去干扰一下呀，
我是这么的，我当时我是想干的美国战斗机，我确实我想了，但是我也不傻，我怎么可能说这么明目张胆的？然后伊朗也懵了，家人们说是怎么个事儿啊？这剧本超纲了呀！我这剧本不是这么写的呀，没人干我呀，这啥事儿啊？这是啊，这美军正干我伊朗的这个军事基地呢，军事据点呢，完事这飞机转头被干了。我咋忽悠美军也不能相信跟我没关系啊？这咋回事，大哥们，快我蒙圈了，这剧本不对呀，这剧本啊，我是不是拿错本了啊？但是呢，这俄罗斯和伊朗再蒙圈已经没啥意义了。美军在第一时间就到那个坠毁的现场调查，结果呢，美军都快马加鞭了，家人们，到的时候现场还是已经被清理过一次了。什么概念？有用的全拿走了，家人们。然后接下来就是美国人直接封锁全部的消息，老铁们没听错啊。那么说到这，老铁就问了，说这个看起来不是俄罗斯干的呀，他也不是伊朗干的呀，这难道咋回事啊？是叙利亚这边看完这帮人在境内搞那个大乱斗忍不了了，亲自出的手吗？怎么说，兄弟们？说是叙利亚干的，反正我不信。你们猜谁干的，家人们？说说我个人推测的观点啊，你们可以说你们的观点，好不好？你们觉得是谁干的？这次美军战斗机在叙利亚代尔佐尔省攻击伊朗的据点的时候被干了。我跟你说，兄弟们，十有八九不离10%，70%、80%，大概也许可能估摸，我觉得是以色列干的。同意我观点，我扣不同意来，兄弟们。以色列干的，同意的扣不同意。甚至以色列还在美军行动当中给伊朗或者俄罗斯透露了那么一点点的消息。这个结论大家可能会觉得惊讶啊，说这不可能吧，不能吧？以色列再有病，脑子再穿刺，你炸着联合国工作人员也差不多了，敢炸美国战斗机？难道不怕美国人跟他翻脸吗？哎，老铁们，你真别说，以色列他就真不怕。咱且不说以色列对于美国的这个战略布局来说到底有多重要，那美国人根本放不下，知道吗？你更别说因为这个事儿跟以色列闹掰了，实在不行就换个总理呗，对不对？咱就说家人们啊，这次美军可是在攻击伊朗的军事据点的时候，而且美军到现场勘察的时候，有些证据已经被收走了。在这样的情况下，就算证据没有收干净啊，发现是以色列的这个导弹碎片了，我就问你，家人们，就这个结论你给美国了，美国能说啥？这个结论谁来公布？美军敢公布吗？公布就等于跟以色列他爹闹掰了，这个后果是美军不能承受的。如果是让叙利亚这个宗主国公布，那以色列直接反咬一口啊，朋友们呐！啊，你叙利亚跟伊朗一伙栽赃嫁祸我呀，对不对？那怎么整？说白了就是能公布真相的美军不敢公布，而其他不管是谁来公布真相，以色列坚决都得颠倒黑白。这可以说就是以色列一个终极阳谋啊！除非这次美国人他就啥也不管，直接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说没事儿，那都是误伤啊，反正就是不说是俄罗斯跟伊朗干的，就没事儿。这么一来，美军就不用下场，懂吗？只不过呢，老铁们，我觉得反正这种可能性不会太大。美国人这要是真能忍了，那他以后在中东这边，我跟你说，原来他忍了，忍的后果就是他美国的军事基地叮当456天天被干。这次他要忍了，你就看着，那可不是 MQ9 死神无人机被干的这个后果了，那是他美军的战斗机以后老铁们在中东你就没跑了，你就别想好了。再说我前面已经说过了，家人们啊，这次美军的战斗机在叙利亚代尔佐尔省被干被击落，它不是孤立性的事件，懂我的意思不？和这个事儿一起发生的还有呢，就是美军最高级别将领差点在约旦被无人机给干死。这俩事儿，老铁们啊，感谢蓝月亮啊，这俩事儿放在一起，我就不信美国人他能忍。同意我观点扣波1。总而言之，这件事儿虽然美国到现在没有做出任何的回应，但是朋友们，美军战斗机被人用导弹给干了，实打实发生的，对不对？这个消息你瞒不住啊，你瞒过初一，你能瞒过15吗？就看美国人现在怎么抉择了。整不好这次事件真有可能成为大战的直接导火索。
只不过这次美军的敢不敢直接梭哈对伊朗动手，对伊朗出手，那可真不好说了。毕竟全世界人，家人们咱们都清楚，美国距离倒下也就只差一场自己下场的大战了，咱就等着看好戏。然后说完这个，家人们啊，咱接着说，除了中东这边有大事儿，今天家人们半岛这边也有大事儿，有没有知道的？半岛这边也有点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的事儿了。昨天我咋说的来着？我说现在啊，韩国人对朝鲜这个态度啊，就是太害怕了，害怕再发展一段时间，美军直接连下场帮忙的心思都没有了。结果兄弟们，今天起来我一看消息，我只能说韩国人的担心那家伙太正常了。怎么个事儿呢？今天最强80后直接公开宣布，说啥？说给大家说一个好消息，朝鲜听清楚，老铁们啊，朝鲜直接说13艘新型的，请注意是新型的，请注意是攻击型的，13艘新型攻击型的潜艇已经完成登记注册。这个消息炸裂不，家人们？够不够你下巴壳子掉满地？狠不狠？咱就说，你们听我说，你们就明白了。之前朝鲜那个叫什么呢？叫做金君玉英雄号，大家记不记得？也就是去年9月份的事儿吧。当时记者这个新闻我都记得挺清楚的，说这是朝鲜第一艘战术核潜艇，核潜艇成功下水。结果呢，短短不到1年的时间嘛，9月份，去年9月份到今年不到1年的时间，对不对？除了这个金君玉英雄号潜艇之外，好家伙，朝鲜又新造了12艘啊！你们可不知道这种建筑速度到底意味着什么吧？对吧？我就这么说，你让美国人来，兄弟们，他1年也够老呛，能给你造12艘潜艇。哎，而且按照最强80后兄弟们他的表态，说目前这13艘的潜艇已经全部部署了，已经部署在朝鲜周边海域了，随时可以对敌人啊发起战术型的打击行动。兄弟们，这就太夸张了。大家都知道，这个金君玉英雄号啊，虽然不是什么核动力的潜艇，但这个潜艇上装的那不是普通导弹，是什么导弹呢？它不是核动力，但它装的是核武器。懂我的意思吧？装的是战术核武器。本来1艘就够日本和韩国难受的了，现在可倒好了，一口气直接兄弟们干出来12艘，而且全部是装了战术核武器的。就这些潜艇，咱就是说，你往韩国周围咱就不干，咱就一围，咱就一怼，咱就一沉。尹锡悦那睡觉都得做梦梦见大黑鱼，真的做梦都得梦见他这鱼让人烤了，对不对？我觉得恐怕有点难吧，对吧？尹锡悦再能睡好觉就有点难了。而朝鲜这次啊，虽然还是跟以前只是秀肌肉，没有放开打的意思，但是家人们啊，你说就朝鲜这种连续3天，一天掏出来一个花花样，一天掏出来一个花花样，比前一天还狠的节奏，我就问你，韩国人会担心，美国人他也得担心吧，对吧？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半岛局势会不会突然在韩国的狗急跳墙之下直接爆发，真说不准啊！毕竟现在韩国已经都开始认日本当祖宗了，他接下来能干的事儿，我跟你说，家人们也一样，不能拿他当人来衡量了。总而言之，半岛这边虽然目前兄弟们看起来挺和平的，挺平静的，对不对？但是是不是暴风雨来临之前的宁静？